嫂子，不嫌狗脏吗？要我说，养狗就是个麻烦。你看，干啥啥不会，只会拆家。你就是太惯着丫咪了，成天跟狗黏在一起，玩狗丧志了。为了丫咪好，你就该把狗丢了。这，姑姑，别说了。都什么时候了，你怎么还养狗啊？没听专家说狗身上有病毒吗？不，猫狗它没有。不怕一万，就怕万一啊。难道狗命比人命还重要吗？它丢了，别把病毒传染给我吗？难道小飞的话你也不听了？出了什么事儿，你能负责吗？猫狗。